表。您怎么不降息的吗？开买美债还是0050高股息00560088呢？最近看起来就是 CPI 爆掉了，所以到底要不要降息？如果不降息的话，这个时间点该怎么选择？起来，加起来，哇，进来，哇，降息了，赶快跑，跑下去，哇，加起来，哎。欢迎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 Coco。你是演太宝吗？太妹嗎？我是太宝，太宝妹啦，太宝妹，吃太饱了，吃太饱，对，我刚刚吃太饱啊，我是肚子饿的哲哲，好不好？先来看一下投资必修课，为什么？看一下。美国 CPI 爆表，您怎么不降息了吗？该买美债还是0050高股息00560088呢？为什么你只有0056跟00878？0056是最老牌的高股息 ETF 吗？对，00878听说现在是定期定额最多了。对，以前九增加的很多，之前很红929、919、940，现在大家看看，哦呦，觉得旧爱还是最美，00878、0056。现在蛮多人在看的哦，怎么会这样？怎么来问一下，到底要买美债还是买这些高股息 ETF？ 我们请教三位的专业分析师，第一位帅哥陈昆仁分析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这个问题真的蛮重要的，因为最近看起来就是 CPI 爆掉了嘛，所以到底要不要降息？那如果不降息的话，这个时间点该怎么选什么？我觉得今天的课程我会好好听，会好好听哈、哦。昆仁老师真的对，真的对他不错，对陈毅老师真的不错，每次都好好听，每次都做表情，好不好？给他。好不好？好，第二位美女哦，杨慧珊分析师你好，第二次来我们节目，老师你好，来主持人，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老师声音很不错，如果听广播，我也想要听他的，我也觉得不错，我想要就觉得好像要讲什么，好好讲，很愿意付费听，很愿意付费听他的那个声音啦、啊。不是又要讲怀孕了这样，耳朵怀孕了、啊，耳朵怀孕不是讲好，不是很恢复，就是会想要听他的声音啦、啊，好不好？好，你不要想歪了，不是付什么钱的哈。慧珊老师，我扯远了。慧珊老师的 LINE 哈，记得加一下，好不好？杨慧珊，好不好？第三位啊、他家这家中是最小的，他上面有三个哥哥 ，A 哥、B 哥、C 哥。第三位陈彦什么 ？D 哥好，弄错了，从 A 一直你要数到英文字母 T， 好，泰哥，好，泰哥哦，对对对，又 D 哥又泰哥，好、啊。他笑得很开心哎、欸，小孩笑得很开心哎、欸，小孩笑出声音来哎、欸。好，一个叫你 DT 哥，DT 哥，DT 哥是不是？来来来 ，D 哥加 T 哥，好不好？今天来比较一下，好不好？比较一下，比较一下，好不好？带着棒子来比较了。没比不知道，一比吓一跳啊！哎，原来没比，帮你换一下，没看看，好不好？是不是？你不穿这衣服看起来蛮胖的，要不要摸一下？因为这种就是宽松啊，这种有没有？不要乱喷、不要乱喷啦！可以 P 的、你这样一摸我就会掉下去啊！要小心啊！好 ，OK， 好，我们来看一下，来看一下哈，因为刚才讲到这个昆仁老师讲到，我跟他是好朋友啊，我那时候出书的时候他还帮我站台，真的、对，就站台啊，结果就卖不好。啊，有没有就卖得很好，场地爆满，真的爆满，爆满，爆满，爆满。不是，为什么？因为那天那个就像百货公司啊，天气太热了、对，然后里面吹冷气了，吹冷气啊。然后那时候有吹冷气的，我们就送他一本书、那你就典型的，可是卖不好，人很多卖不好，就是典型的叫好不叫座嘛。哎呀，怎么会这样子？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哈 ，CPI 啊的状况比大家想象的还更严重哦。你看三月的 CPI， 老师你要我帮你叫座吗？来，我叫座一下。叫座，来来来，在那个叫座坐，你去讲。哦，刚刚我想休息、不是，我跟你讲，这样很简单。对，我跟你讲，叫好，叫好，我变成我叫好，你叫座。我叫座，怎么会是这样子呢？你继续讲，你讲。这样不错，好舒服、来，这不错哈。来，我想人年纪大了，我就是要拿椅子给他坐了。对，我跟你讲，你下次要用个轮子啦。为什么？这样才能推下去晒太阳，好不好？继续一下。来，干嘛？怎么？有轮子的椅子，有轮子的椅子，是不是？没事，你继续讲啊。来来来，那 CPI 的部分，怎么头发一直吃到？拔菜，拔菜。来，三月的部分啊 ，CPI 因为超乎预期，你看公布 3.5 比市场预期的 3.4 还高。我觉得现在比较麻烦的事情是什么？就是这个数字一公布以后，来我们往下看哈、往下看，往下看、那如果你站起来，是不是大家就会感到很惊讶？是，为什么？你不要讲，我站起来了，站起来了，来，你站起来，你站起来，进来，进来，拜我，再试，再试，再演一下，再演一下。假设我已经十年已经我跟你讲哦，我们这个好不容易来到会场哦。
我们希望把这个感动哦分享给大家。我们今天邀请到我们这位哲哲哦，你看他骨折到现在已经十年了，我要努力一下，再努力一下，来啊，勇气，勇气，起来，起来，我起来，我站起来了，赶快跑啊，跑啊，起来，起来，哦，起来，哎，加两步，起来，起来，起来。哇，好了，快点、哦、！CPI 站起来怎么样？快点，我演的还不错吧？也、欸、不错，下次去拿奖叫我一下。演技派、欸，超厉害的，真的，真的，真的。我只差没有几滴泪水滴出来，真的不错，不错，有点看你有点累哈，光演这个好、哦、来，那我们认真讲哈，我们认真讲。联准会老师是受不了我们在闹来闹去，对不对？不会这样很活泼啊，很活泼哈。他刚开始本来很认真要来上节目啊，突然发现这些人到底在干嘛 ？CPI 站起来了，怎么看？哎，他还很盛装打扮，对。结果一来，这是搞什么鬼 ？CPI 站起来怎么办？来，我们注意看一下哈，因为CPI 公布以后出现了一个很大的变化，我觉得这个部分还是要注意，因为你看6月12这个降息的几率一口气哦，从50%以上。50%其实就是可能会可能不会嘛，掉到既然剩 18.7%， 所以我这样看6月应该是不会降息了、应该是不会降息、原本7月份降息的几率还有 70%， 现在已经掉到不到 50%， 连9月份哦，本来是 88.7%、哦、大家还一直在讲说9月份降息的可能性很高，我觉得这有一种啊，今天不行，那就明天；明天不行，就后天，一直拖哎、欸，一拖啦，一直拖嘞、欸。陈燕老师，你什么时候给我交代？我人生什么时候给我交代？哦、是不是？我跟你讲，我们然后什么时候？九月，好不好？是九月，九月扎什么时候、哦？是不是？什么时候要娶我？哎呀，娶什么娶啊、哎？是不是？哎呀，是不是？你要去讲说明年、啊？哎呀，明年了、啊，明年过了，哎，明年一月，一月到了，怎么没有？三月到了，哎，五月到了，六月，你就渣男啊？七月，哦，就这样子，哎，是不是？对不对？好，现在就麻烦。我说老实话，刚才就讲干话。可为什么六月不太行？因为现在四月了嘛。对。那五月要公布 CPI， 五月目前 CPI 大概也3.4、3.5。因为就目前整个原油，整个包括我们讲 CRB， 包括农产品价格都还在持续攀升。以色列战争都有嘛。对。还有，所以看起来六月真的是不太会降息。不太会降息，没办法，好不好？再来，你说暑假哈，因为按照过去的经验哦，暑假的油价又会再垫高上来。哦，那。真的可能九月到时候我们再看情况。好，我们来看一下。但整体来看哦，因为这样的一个延就是说降息不断的递延，甚至可能不会降息哦，产生了什么样的一个结果哦？现在当然市场开始有一些讲法，什么样呢？一派一直说要降息，因为他说你不降息这样不行，你利率这么高，最近商办市场已经确实开始违约哦。那这个违约率上升，你会影响到银行。的投资会不会有金融风暴的问题？我觉得欧洲资金最近有欧美最近商办有商办严重，这个要小心。我要结论，欧美商办可能这种问题，台湾商办绝对没问题。哦、台湾没有，台北市商办不好找。哦、现在哦，我跟你讲，现在那个这个还是客满了、啊。台湾北市商办我不太一样，看了三年哈、哦，台北市商办真的很难找哈、哦，这个一堆很少。卖基本上没有卖不出去的商办了，因为台北市商办供给量真的很低啊。可是欧美不一样，欧美他们商办买的，然后都是专门的商办公司去买它。现在空置率越来越高了。对，因为什么？因为欧美比较流行那个比较远端的那个工作啦。对，没错、没错。WFH 啦，还有。那当然，另外一派哦，他觉得维持高利率还是很简单的逻辑啦。反正我数据很好，我就不用降息。那反正你通膨这么高，我降息干嘛？所以现阶段呢、啊，这样的一个状况影响了整个债券市场的氛围。你看 TLT，那不得了了，哦，破底。黄色炸药的英文叫什么 ？TNT 哎、欸。所以你看，把 L 换成 T， 状况大概是差不多。换成 N， 这个很烂、欸、对不对？哦，怎么说？你讲烂在哪里？不用，烂在哪里？注意哦，烂在哪里 ？TLT 就是烂在哪里？你说，这边走开。TLT 改成 TDT 啊 ，TDT 好哦，那个杀虫剂什么？杀虫剂是什么 ？T 什么 ？T 什么 T？T 我跟你讲，你要亏别人。很烂之前，麻烦你想一个好的梗，好不好？没有啊 ，TDT 我就是你啊，来，好不好？胎哥，D 哥，胎哥 ，TNT 黄色炸药，好不好？这一炸大家都炸过，现在确实持续在破底啊，我觉得有点麻烦，好不好？赶快查一下，好不好？我给你一点时间，好不好？要不要十秒？杀虫剂英文缩写，好，要不要十秒？不用，不用，来，是什么？嗯，好。忘记的、欸、没有、欸、没查到、欸、那算了，那我继续讲、哦、好了，继续讲来。那我等一下一定可以查到了，没关系，没关系。那现阶段来讲，为什么我自己的看法哈，我这样讲，我认为
你要一直维持高利率这件事情并不容易哦。为什么？大家还记得之前这个银行出现这个破产的时候，市场开始有一些声音，你要避免市场破产啊等等。最近商办违约的问题就是在于利率太高，所以如果你再不降息的话，未来会不会产生这个违约所引发的这些信用风险，大家特别注意一下哦。所以当你一直维持着高利率的时候，会带来股市的一个修正，来自于市场，包括我讲公司啦，这些借款的成本不断的攀高，那不断的攀高的结果，后面会不会产生一些违约潮哦？这一段文字我想要特别分享一下，就你一直维持高利率，那你借贷成本这么高的情况下，景气衰退，未来会不会有所谓的违约潮产生？这个要特别注意。所以如果今天我真的要预防这件事情的发生，我势必要降息，但目前确实看起来，我觉得时间点的问题，但是我觉得九月份的可能性很高。按照过去我们回测的结果，哦，你高利率一段时间以后，企业的借贷成本提高，一定会有问题，所以还是要降息救市，好不好？好，没问题。那我们往下看一下哦。当然，现阶段来讲，大家会比较担心说，哎，老师，这个 TLT 跌下来了，然后呢，差不到，又一直破底了，才疏学浅。哎、欸，对不对？好、哦，那怎么办？你终于认清自己，这是好事啦，这是好事啦。今天突然梗想不到，对对对，这是好事啦，好不好？那一直破底的情况下，摊平，大家会担心越摊越平。是，好，我先讲一下越摊越平的定义是什么，就是你买完它有更低点，买完有更低点、嗯，再也都不会回升，才能用这个角度去思考。但我觉得美债没有越摊越平的问题。好，我们从两个角度看，第一个，如果经济数据很好，好，那它就一直维持高利率，对不对？但是在这个情况下，我刚才讲的借款成本太高，可能会有倒闭潮的问题。现在再注意哦，商办已经在发生了哦，没有看过太保这么有学问的，对不对？好、哦，那联准会势必要降息来救市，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反而股市会跌，债券会涨。所以结论是，如果一直维持高利率，最后债券还是要涨，还是会涨。好、哦，那第二个是什么？就是哎，经济数据看起来普通啊，好，那就维持原来的降息规划，之前的点阵图。就是今年会降三码，明年降三码，后年再降两码到三码。那如果是这样，欸，已经开始缓降息的话，那对股市就有利了。那债券还是会涨，所以我觉得早晚的问题而已。就是说，一个随着规划开始降息，另外一个真的看到了违约率、信用风险开始攀升，它最后还是得降息。是，我觉得只是早晚的问题，好不好？老师，谢谢你啊，我结束一下，我结束你看结论。你说、就是那个杀人剂 DDT 啊 ，DDT 啦，蛮厉害的 DDT 啦，对不对？ DDT, 所以跟 T 什么 T 没有关系，还是有 T 啊？哦，是是是，还是对啊 ，DDT 啊，对对哦、还是对啊，没关系没关系，还是有 T 啊。很多人会搜寻的，很喜欢就是硬凹啦。那没关系没关系，没有错啊，没关系没关系，我同意你可以这么做，啊、好不好？对啊，哦，最后 T 结尾，对不对？就可以了，对啊，好好哦。那我们这很像玩一个游戏，来，我们一起来讲一个 T 结尾的，来，一二三，我是 TNT， 你是 DDT， 啊，你呢？好，没事，我没有说我是 DDT， 哦，你们我不是杀虫剂，好，你不是杀虫剂啊，好，我一直想说你要讲自己是杀虫剂，所以你一直在查，没有没有，好，我就赶快进入状况了，好不好？我们今天要谈的是说，刚才我在讲说，哎、欸，那如果是这样，很多人就说，那我到底该买美债？因为还是有人很想要买，是美债，因为股市在涨啊，要不要买0.50？最主要什么差别？好。当然，美债受影响的是升息降息。嗯，那 ETF 是什么？其实受的是股市的一个涨跌的影响啊。当然，但是有一个升息太多或降息太多，股市有影响到啦。对，当然现在有一个好像是升降息会受惠，又可以吃到这个股市豆腐的是高股息 ETF， 所以我们把三个一起比，原因在这里。升降息它有受惠到吗？升降息它会受惠到吗？没有啊，大家会觉得说，哎，如果一直没有降息，通膨的情况下，我高息 ETF 是不是可以抗通膨啊？哦、是是，对不对？ 是这个逻辑这样子了哈、哦哦。好，那当然我们就举比较规模比较大的、嗯、像这个市值型，我们就是当然是0050了哈、嗯。那高股息上市时间最长，对，比较跑最长，比较而且超过3000亿、3000亿啊哈、嗯。那再来高股息，我们就当然我们让大家知道，就是0056跟878这两个都超过2500亿、2600亿、2700亿。那当然高股息的规模比较悠久了，因为它2007年12月底上市的、喔嗯、那另外就是说在这价格这价格 对在债券的部分、喔、我们用了这个元大美债跟国泰、喔嗯、其实这两个都超过1000，你看元大是接近1900了、喔嗯、那国泰也超过1300、嗯、也超过1300。好，那但是这两个比较可惜，就是说上市的时间相较于
0050、0056来讲是短了一点。是。哦、那所以我们等一下跑回测的时候可能只能借用这个 TLT。好不好？借用 DLT 好，就因为他只有经历过一次降息啊，就2020年8523点疫情那一次，没错没错，无限 QE 那一次，对，00878比较尴尬，没有经历过，对，所以我们变成在做统计的一个数据上会变得有点尴尬。高股息也经历过，有经过2008年金融海啸也有，好，啊00560050比较可以经历过，没错没错，所以我们有时候会跑回测还是没办法，又跑完整一点，又跑完整，当然有很多它是用比如说指数回测。可是我比较倾向用 ETF 的原因是因为它有真实的买卖的市场的供给跟需求。是。老师意思说我们实际用 ETF 的经历过程我觉得是最好。我会比较好。好，老师强调是重点，因为就我们其实老师也是法人出身嘛。哦，对不对？基本上对，你看我的头发就知道。也是好法人嘛。法人。是法人嘛。是不是、是不是齁、来。所以法人出身也是会比较做回测也是比较对。直接比较重视比较回归啦。哦，统计啦 ，R square 回测，讲一些专有名词啦，对对对，好不好？好 ，standard deviation 啊，对，哦 ，return 啊，好，标准差这些，好不好？好，哦，来来来，然后嘞，那你讲可以不要那么台式英文吗？台式英文，看是台式英文吗？哦，是是是，我一直觉得我是欧洲腔哎，好，欧洲腔啊，你误会大了，误会大了，误会大了，哦，来来来，那我们来回测一下降息，你跟欧洲人差很多哎。欧洲人不是这个头发吗？你跟欧洲，然后你看穿长袍啊，哎，是对不对？欧洲不是就这样吗？好、啊，好，来，那我们先看一下哈、哦，2007年这一段时间，一直到2008年，它经历的一个三个阶段。嗯，三个阶段，第一个当然是最后一次升息到开始降息，好、哦，就是说，哎、欸，我升息到这边，我不再升了，我就一直维持到真的开始降息、嗯哦，这是一段。那另外一段是什么？我真的开始降息，但是降的速度比较慢。其实这一次2007年我觉得是经典教案。为什么、嗯、因为它有缓降有快降。嗯、哦、那这刚好我们都一起来可以做一个比较、哦、对不对好。哦快降的时候反而那个美债 ETF 涨比较多。对。缓降反而涨一点点。所以如果哪一天降息了你不要看到美债突然降息的话你就要走了哦。你觉得涨得很慢。对啊。哦你就想说啊赚不多。可是实际上后面一旦快降的时候哇，那个报酬率，所以你不要考虑在今年要降息三次还两次，一次不是重点，重点是放久了，有时候很恐怖。对，不过要闲钱，用闲钱。闲钱呢、啊？其实这两个钱有点不太一样、啊。那填的钱呢？啊，填钱怎么办？填钱的话就是，这时候考验主持人这个接梗的能力了。哎、欸，你今天应该、哦，你今天是没填钱，我很简单。哎、欸，我你最近反应变慢了、哦，我一直变慢，不是你不要在第二集的时候，我觉得是不是手表？我讲完手表的关系啊，我一般用哎、啊欸，对手表比较重哦。对啊，填钱简单，你就是去找铺满就好了。哎、哦，因为把钱填、哦、填满哦，填钱呐、啊，好不好？这个很重要。OK， 填那个钱。来来来，好累。哎呀、欸，我还以为这转起来了。哦，连坤的老师应该都有感受到，他最近接梗的能力有快速的下滑。没错，感觉已经被那个。陈老师追上了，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哦，是不是这样？哦，来，那，哎、欸，因为我看为什么要以我还没讲完呢、啊？对，还没讲完。哎、欸，对，哎、欸，你尊重我一下好不好？恩典，你不要因为你讨厌他做，不要做那么明显，你不要点头哦。不是，哎、欸，他点头啊。欸我这样讲说，以后总理给我点头试看看。你看我帮你，我那个巧克力以后不给你吃、哦，我把你梗破掉了，哦、是不是？哦，欸、好了。那当然，我觉得说，恩典，你知道他给你巧克力是给谁的吗？给谁的？是给剩下来的。好、欸，甚至跟、欸、他是给菲菲，菲菲，你是我巧克力，我巧克力给你。好、欸哦，不要了啊，恩典，你要不是，我跟你讲，你讲错，是那一天清洁办公室消毒过后，沾染药，我忘了盖盖子。哎、对，或者是沾染药，不是、喔，不是、喔，忘了盖盖子啊、喔。想说算了。好、哦，给他吃。难怪说今天身体不舒服。对，有哦，有这种感觉哦。对对，下次你做小编比较没活力、啊，没有人了，我告诉你。哦，哎、欸、那个小编分析师啊，哎、欸、对，简称编师、啊。我们福利师、欸、还是好笑哎、欸，我想很久哎、欸，我突然想到，赶快讲一下，不然忘记。小编分析师啊，简称编师啊，这不错，这不错、欸。对，好。来，这个我们新制作人到目前为止已经无力了，對不知道我们两个他要画，他本来要画就画就不想画了，对对 对， 對、啊、好啦0050怎么样？我们、欸、虽然我们讲话是很拉低赛，可是我们是有专业的。不，我，你知道，其实我们刚才在拉低赛的目的哦、喔，就是让大家去把这一页记起来，嗯，大家不要忽略，好不好？嗯、那从最后一次升息到开始降息，其实有点像现在这个阶段，嗯，股市当然会涨，你看到 TLT 的报酬没有办法跟上。但是不代表真的开始缓降息的时候股市会赢呢、欸。嗯。因为真的开始缓降息的时候股市的报酬就开始转产生一些变化。嗯。这时候债券的威力会开始慢慢的浮现。
这里面你一定要特别注意哦，缓降息这个时候会有一点温水煮青蛙。我这边我一定要提醒大家，因为缓降息如果是景气过热，或者是说可能景气开始要衰退了，对，那我这边一定要特别提醒大家哦，就是这时候你会有一种温水煮青蛙，就是说你觉得我之前赚很多，我这边只是少赚而已，我真的要走吗？是，你用温水煮青蛙这四个字我喜欢。温水煮青蛙，看这五个字，温水煮青蛙，你快点啦，要不要几点下班？好，OK， 我累了。好，是，谢谢。所以我就要我这里我要提醒大家，就是说他在温水煮青蛙是五个字哦，五个字啊，四个字哦。好，我累了。青蛙下蛋是四个字啊。那珍珠奶茶也是四个字，青蛙撞奶，对对，青蛙撞奶也是四个字，这我都五个字，但是温水煮青蛙是五个字，我都五个字哎，我只是因为我是点大波霸奶茶，大波霸奶茶，好 ，OK， 够了 ，OK， 那所以进入快速降息的时候，快速讲完，我要讲，你会跑不掉，你很恐怖，对，因为你之前大赚嘛，然后接着你要注意一下啊，然后你这里你会觉得会怎样吗？如果是景气不好或者有点过热的降息。说景气有可能不好。对，就是刚才讲到商办违约啦这一类的。那如果是因为商办违约才降息的哦。对。是温水煮青蛙，你不要开心哦，那时候你反而要出清一点点股票了。对。还有 ETF 哦。我就是提醒这件事。如果是商办造成的降息，而不是说哇我自然而然我就是通膨下去的降息，那不一样哦。这一段我们讲十分钟。快点往右看。怎么会这样？快点。2018年的降息呢？好，那所以如果像 2018, 这一届也是一样嘛，有赚嘛。可是你看哦，这一次 TLT 就有威力了所以实际上你说 TLT 有没有涨，其实之前已经有反应一段可是老师你看一下它不降息通膨在一起的时候盘跌，所以 TLT 美债什么时候要走，很简单，对，降到零差不多了，告诉你要 QE 了，准备要 QE 了，你要赶快走，你不要等他说 QE 再走，等他说 QE 来不及了，没错，你开始要赔钱了。那你看这一次的降息实际上债券的报酬率还是远胜过股票啦但是在这里面有一个卡在中间比较尴尬的，就是0056。我们刚才都还没有分析到这一块，你就会发现，其实最后一次升息到开始降息，高股息的表现确实也不错。不错。好，那开始降息，其实高股息好像 OK， 可是还是远输于债券当然，最后我们在讲不降息这件事，当然股市一定是赚比较多啦，因为通膨又起来了。是执行的会赚比较多，你只以为高股息赚比较多，没有，没有。但是去年是异常，记得天有异象，异常啊，所以那个老 AI 股涨翻天了，所以你会发现0056、00878涨翻天了，没有，那是异常现象。异常。实际上还是要比的话是市值型会比较好，对不对？老师告诉你结论，然后我们看下一个结论。来，那我们赶快进入结论哈，好不容易可以走到这一页了。是。来，那联准会如果不降息如果联准会不降息这个注意你可能还是要用市值型来撑啊。没什么用，市值型来撑是。那因为现在就是00005、00006、00008。对，如果你钱比较少的话，就直接00006、00008。00008，因为管理费比较便宜一点点。对，那当然现在大家也担心说通膨再起什么那当然现阶段你要有这个考量，我觉得市值型应该是比较好。先买市值型，市值型。那如果你要好降，那未来我们持续去帮各位追踪经济数据的状况如果真的有软着陆的现象。那你到时候软着陆，对软着陆的现象那你要转到这个公债，那没有问题没有问题。当然，快速降息的时候，一定是要掌握公债啦。对不过我觉得硬着陆买，更要买公债。对，但是我觉得是老师这个时候高股息就排在前面一点的，对，好不好？但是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应该在这一两年不容易看到。老师，高股如果是快硬着陆啊，高股息 ETF 会胜过市值型，原因是因为它比较抗跌，当然，可是两个都跌，两个都跌哦，两个都跌啦，但是抗跌哦。那如果真的要做获利，还是要做债券。好，我提醒大家。好，当然现阶段来讲，下半年可能甚至要到第三季九月去是。那如果是启动降息，我觉得大家还是要去注意降息的原因，到底是因为商办违约这个信用风险，还是实际上经济数据不错那我慢慢的降息，这件事情大家还是要注意。那当然到时候你的股票市场做一点转换，转移到这个公债，例如像 00687B, 好不好如果要启动降息的反而更要买美债。对。确定要降息反而更美债，因为刚开始而已。太好了。所以美债感觉听起来怎么样，不论怎么样好像都要买，在这个阶段基本上在高利率的地方，好不好那你把美债跟 ETF 当中两个存折两个户头就好了，你再想会比较好。对，就有点杠杆感，稍微去调整一下。我觉得你比如一些闲钱或定存钱，我觉得买美债是蛮不错的啦。好不好好不好，不要
不要看短，不要一两个月一直问说怎么办怎么办。你可以每天看我们节目没问题，可是你就明年再来问了、啊。是，明年再问就谢谢我们了，好不好？对对 对, 對, 對、哦。因为明年可能赚很多了，好不好？你再问就试试看了。好，谢谢老师，不要再浪费时间了。请你走、请神容易送神难。来你走。老师啊，那个我想顺便问一下坤老师啊，坤老师怎么看这一集来。好，我觉得刚刚那个陈老师讲的非常好，就是他应该说那个这次的着陆的话不会像那种经济衰退的着陆、是预期内的。所以他的这次的话虽然不能控制说什么时候会去做降息，但是可以预期的是接下来的一些债券的 ETF 它会有比较好的表现。好，是也是觉得 ETF 不错、好不好？来看看一件事情，或者说两个买也可以啦，好，就不同的户头。慧珍老师什么想法？我觉得刚刚陈彦老师讲的真的非常的好，满满的知识，就甩头了。好，然后如果是以我的话，我会比较喜欢0050啊，为什么？因为我觉得就像刚刚陈彦老师讲的，如果是缓降息的话，0050表现的会比较好，再加上外资其实之前卖了很多，那如果外资如果要回流的话，原则上他应该会买比较稳健型、全值型的股票。市值型啊，市值型不论各个国家都是一样，市值型的 ETF 长期而言还是比那个高股息 ETF 比较好。除非你就是听到每个月零，我很开心啊。会不会来个又来个00620，包括00050，然后就来个月月配。会吗？有可能吗？是不是市值型第一档月月配？月配，哇塞，又兼具市值型，入爆了！入爆！对，我看那些人应该找我来做顾问才对哦。那到底要怎么出 ETF 呢？市值型的 ETF， 哇，又有台积电，又有这些东西，唯一第一个有台积电的，然后月月配的，哇，然后10块钱，至少5块钱最好，马上2000亿，跟你讲哦，不得了！那些投信的应该看我们福利社节目哦，会比较好，好不好？这个那，所以就全部很精彩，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每周一到周五晚间8点上线，135解盘影片，24教学影片，最后还是口号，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您财富 free free free， 呜，大吉大利多，好不好？这个很重要啊！财神爷我都亲自降临了，是不是？玉凯老师唱歌，然后歌神卖个鱼，卖只跳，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疯狂股市福利社，提前告诉你，最最高，杀最低，谁又该要再卖毛病？哇，你嘴巴好厉害哦！OK， 想要更好的生活，该如何财富自由？谁能快点告诉我？原地踏步，又让机会错过，怎么大步？感觉好像盯着我，最高杀低的经验真的痛。培养纪律，掌握趋势，迈动。Oh, I know， 看空春夏秋冬都有人陪在你左右。卖就喷，卖就跳，交易之前要考虑仔细。疯狂故事福利社，提前告诉。你最最高，杀最低，想要改掉这坏毛病。疯狂故事福利社，买财富 free free free。谢谢光临疯狂股市福利社，让你的财富 free free free。